如果你的车子被拆成这样子的话，我想你一定会心痛的。拆了这么多，只是冰山一角啊。保时捷的空调不制冷，10台里面有9台是因为这个真花箱漏弯造成的，这个真的是狠狠的吐槽一下保时捷的真花箱质量的问题了。大家都看一下哈，为了把这个真花箱拿下来，里面2个人跪着，外面还有一个人趴在那边，大家看一下这个姿势，屁股翘得这么高，男人趴着赚钱比躺着赚钱累得多啊。漏弯那点毫无悬念的已经找到了。像这种情况下，唯一的办法就是换一个新的，才能一次性解决问题。拆了这么多东西，不找我这种老油条、老师傅、老保时捷，你会放心吗？